投资赔亿元，夫妻楼两幼女烧炭四死。新北市昨天发生一家四口烧炭身亡的憾事，死者是37岁的张启德和37岁妻子宋安妮及两个女儿7岁的张家轩、3岁的张家玲。他们名下原有3间房产，因丈夫长期投资期货惨赔，向妻子的娘家亲友借了6000多万元，还卖了名下的2间房子，但仍无力偿还债务。他担心债务拖累妻子与亲家，今年6月协议离婚，但一家四口人住在一起。不料前晚竟留下遗书后，到淡水在车上烧炭自杀。岳父昨天到场看到爱女一家四口死亡惨状，悲痛表示为什么要带孩子一起走。他向警方表示，前晚11点看到他们一家外出，觉得奇怪，隔天发现女儿在客厅留下遗书，随即报警。警方透过宋安妮的手机定位，在沙仑海水浴场附近找到坐车，却发现一家四口坐在后座已无生命迹象，副驾驶座上有一盆木炭灰烬。当时，爸爸坐在右后座，抱着小女儿，那大女儿坐在中间，妈妈坐在最左边。四人身上出现尸斑，研判死亡至少12个小时。警方初步已排除他杀。夫妻留下遗书中提到，投资失败是夫妻共同的选择，请父母不要帮忙偿还，还嘱咐房子要快点办理限定继承，避免继承债务。他们的邻居万喜的表示，妻子娘家是新北市永和区地主，在环河东路台大绿湾社区有10多间房产，妻子名下有一间约30平、市价1000多万元的房子，如果不投资期货，一家四口生活无虞，没必要自杀的。孙家亲戚也说，孙父对夫妻相当照顾，知道女婿投资不顺，曾询问是否需要帮助，但女婿总是婉拒，不料全家最后经营债务走上绝路。律师指出，父母惜子女自杀，若父母获救而子女死亡，已触犯刑法杀人罪，可处死刑、无期徒刑或10年徒刑。若父母与子女均获救，父母仍需吃上杀人未遂罪，奉劝父母切勿惜子女自杀。期货专家则表示，期货的特性就是高风险，市场波动大时常常赚多也赔多，投资人应维持足够保证金，看错方向就应缩减投资部位或停损出场，以免越做越糟。董新闻综合报道。